上这个车，你的气场直窜1.8米，这前照大灯照亮你的诗和远方。2.0T 自动挡告诉那些男人们，女生也能行。它就是我最新入手的大通 V90。走，看车。5座的格局还是自动挡国六，贼拉保值。这边是厨房，这边就是卫生间。往后看。房车这玩意儿，冰箱它就得是双开门的，微波炉它就是能热菜的，电磁炉它就是能做牛排的，洗菜盆它就是洗手的，让你彻底告别服务区。这个车水电无忧，家电齐全，那发电机、那锂电、那太阳能全都加满了。后边就是厨房，一张可以睡2个人的双人上下铺，怎么样？我是胖丫，关注我，带给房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